Hello，大家好，欢迎大家观赏 NVIDIA Clara 运算平台介绍第二个展演视频。在医疗影像模型开发过程中，影像疾病或者器官的圈选肯定是最耗时的工作之一。这里有个例外，是放射肿瘤科的影像分割模型开发。因为过去在放射肿瘤治疗过程中， ROI 器官跟肿瘤在 CT 影像的圈选是标准流程，所以结构化的标记档案都已经存在，但是其他科别的医疗影像标记就需要花很多时间的圈选。 ClaraTran 目前提供两种全自动标记的方式，可以大幅减少医师标记的时间，加速模型开发。另外 AutoML 的功能对资料科学家来说更是一大福音，一次 config 的设置便有数十种超参数的结果自动化比较，也会在这次的视频展演。最后，深度学习的神经网络有百万个参数，通常需要训练，是非常耗时的工作。 ClaraTran 提供许多在不影响正确率的情况下加速训练的新功能，让我们一起看看 ClaraTran 的许多新功能吧。大家好，接下来要为各位展示 AIAAAI Assist Annotation 的一个应用界面。我们在 Welcome 的 Notebook 之中点选我们第二个连结，在训练 AI 医疗影像的过程中，大量的标记资料是必须的。我们可以透过一个应用的界面协助使用者加速他们的标记。 AIA 是一个 Client Server 的架构，在我们架构的 AIA Server 底下，我们支援了四种不同的 client 端。今天我们主要会聚焦在 3D Slicer 这个 client。首先，我们可以直接借由 ClaraTran SDK 的 AIAA Server API。首先，我们设定一些环境变数，便可以透过 subprocess 的方式开启我们的伺服器。AIAA 包含三个部分，第一个是 Annotation Model。这是一篇2017发表的论文，它透过 user 标记的资料来提示模型，可以达到非常好的分割效果。第二个是 segmentation model， 称作 DeepGrow MR， 这个模型建立在一个 segmentation 的演算法之上。这篇论文发表于2019年，藉由跟使用者的互动，可以降低标记者的负担。从图示中我们可以看到，每一次 AI 模型的推论结果回传给使用者，使用者可以跟结果进行互动，来加强标记的结果。当然，在我们 NGC ClaraTran SDK 也提供了其他各式各样的 pre-trained 模型，在这边就包含了17种不一样的模型以及医疗影像，这边都免费提供给大家使用。当然，我们也可以直接透过 NGC 的 API 来询问伺服器上可以使用的模型有哪些。我们可以看到，刚刚 NGC 页面上的模型都显示在这个列表当中。譬如说，最后一项是脑肿瘤的分割模型，它的医疗影像种类是 T1C 影像。接下来，我们可以透过 NGC 下载今天会使用到的模型 DeepGrow Model。透过 Curl 的 API， 我们可以直接跟 NGC 的伺服器进行询问。接下来，我们第二个会使用到的模型是 Spring Segmentation Model， 一样，我们可以透过 Curl 来跟我们的 NGC 伺服器进行询问和下载。接下来，我们透过 Curl 向我们的 AIA 伺服器询问有哪些模型已经准备好放在对应的 Inference Server 模型位置。接下来是 AIA Client 端，在 NVIDIA GitHub 官方的 Repository 中，我们提供了两种 AIAA 的界面。这两种分别是 MITK Plugin
以及 3D Slicer。今天我们会使用到的 Client 端是 3D Slicer。在对应的 Plugin 之中，我们可以看到 3D Slicer 支援了三种模型。三种模型提供了不同的标记方式，分别为全自动、半自动以及 Deep Grow 辅助系统。在安装步骤的部分，我们必须下载最新版的 3D Slicer Preview Release。在官网中，我们必须点选 Preview Release 的版本。当然，我事先已经下载好，现在开启我的 Client 端 Slicer。这个是 3D Slicer 的界面。首先，我们要点选 Extension Manager。在界面中，我们搜寻 NVIDIA， 便会找到我们提供的 Plugin。点选安装，重新启动。接下来，我们已经准备好了 AIA 的 Plugin， 我们载入测试资料来进行验证。接下来，我们点选 Segmentation Editor 的部分。在开始前，我们必须确认我们的 API 伺服器的位置正确。在设定中，这边有 Server Address 以及 Server Address History。必须设置正确的 API 位置。接下来，我们就可以点选 NVIDIA AIA 的按钮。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有三个功能。第一个是我们的 Auto Segmentation， 使用的是我们 Clara Segmentation Spring 的一个模型进行推论。推论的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 AIA 的伺服器四个 GPU 接收不同时间点的测试资料，对测试资料进行分割，分割后结果回传到我们的 client 端。我们可以看到右半边的测试影像已经被标记上 Spring 的位置。我们可以拉选 bar 来调整不同的深度以及高度。接下来要展示的是 Deep Grow AIA 一个辅助标记的模型。标记开始前，我们需要创建一个新的标记。这次的标记目标为肝脏。接下来我们点选按钮，在肝脏的位置任意的点选。Deep Grow 的模型可以快速的帮我们圈选出最有可能的位置。我们可以借由滚轮上下的滚动来切换不同的切面，然后再借由 Deep Grow 的模型随机点选可能相关的位置， Deep Grow 就可以快速的帮我们推论出最佳的标记结果。这也是为什么 AIA 可以快速辅助人类生成标记资料的原因。以上就是 AIA 一个完整的展示。最后，我们可以透过 Stop AAS 的方式来关闭我们的伺服器。我们可以看到右边的 GPU 监测界面、Utilization 以及 Memory 都被归零。第三部分跟各位分享的是 AutoML 的技术。第一部分是透过穷举的方式找到最佳的参数。第二部分是透过强化学习来针对浮点数的参数搜寻。一样，我们在 Wilcon 界面透过第三个连接到 AutoML 的 Notebook。首先，我们先观察硬体环境是否充足。接下来设定一些环境变数以及辅助的 function。
设定完成后，接下来跟各位介绍 AutoML 所使用到的三大主要脚本以及设定档。详细的内容在官方文件都有进一步的说明，我们这边就快速带过。基础设定都完成后，就可以开始我们第一个 AutoML 的实验。这个实验会搜寻最佳的 hyperparameter， 其中包含了 blocks 以及 initial filters， 还有 final activation 的选择。我们可以看到，在设定的脚本当中，我们使用的模型是 segmentation ResNet， 我们要搜寻的是穷举 initial filter 2或者4的数量，以及我们最后的 activation function 分别为 softmax 或者是 sigmoid。 learning rate policy 选择的是 0.9 或者 0.99 两个超参数。接下来我们利用 Clara Chain Run AutoML 的 API 来训练找出最佳的参数组合。我们可以看到右边的 GPU 监测界面，不同的 GPU 开始各自不同的实验，最后他们会找出最佳的实验结果，回传给使用者。我们可以看到，在输出的模型当中，我们总共做了8个实验，最佳的实验在显示在最下面。接下来跟各位展示的是强化学习，用来搜寻浮点数的一个 AutoML 机制。我们都知道浮点数的组合有无限多种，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使用强化学习的原因。在设定档这边，我们设定 learning rate 范围为1的负4次方到1的负3次方之间，我们的 learning rate policy 则为 0.9 到 0.99 之间。一样，我们透过 Clara Chain 的 API 开始我们的训练。我们可以看到右边的 GPU 界面，不同的 GPU 平行化的分别在做不同的实验，找寻最佳的结果。在模型输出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在10个测试结果中，表现最好的结果显示在最下面。以上就是 AutoML 的部分。接下来的范例要跟各位展示的是 Clara API，利用两种特殊的技术来达到高效能以及加速的结果。我们一样透过 Welcome Notebook 连接到我们今天的实验。今天的实验目标是比较两种技巧对实验的加速效果。首先，我们先确认环境，以及设定一些常用的环境变数以及 function。为了实验方便，我们今天将问题简化。我们所使用的训练资料只有一笔资料。首先，我们先训练一个 baseline 模型。我们将 batch size 设定为 2， 以符合我们 GPU memory 的大小。在这个训练模型中，我们使用到了各式各样的前处理，但是这些前处理主要是运行在 CPU 上，会形成所谓的 bottleneck。 在训练过程中，我们可以看到右上角的 GPU 利用率，利用率是一个忽高忽低的状态，也就是我们所谓的 IO bound。 这边每一个 iteration 需要花费 10.24 秒，记住这个时间，等一下来跟我们的加速结果做比较。接下来跟各位分享第一个技巧 ,batch by transform。在一般情况下，每一张医疗影像只会产生一笔资料。其实我们可以透过一笔资料来生成多个不同的输入，以节省 IO 的运算量。在脚本部分只需要修改红色框框及箭头的部分即可。下一个技巧为 smart cache。在一般的训练情况下，每一个 batch 运算完都会抛弃。我们透过 smart caching 的机制，我们只抛弃部分的资料，
以增加资料的重复利用率，大幅减少 CPU 的运算量。接下来，我们将把 Smart Cache 以及 Batch by Transform 两种技巧同时使用，我们来试看看可以创造多少的加速效果。我们开始训练模型，为了有效降低时间，我们加速了影片的速度。大家可以看到右上角的 GPU 使用率一直维持在很高的百分比，每一个 iteration 也只需要花费 0.5 秒的时间，相较于之前每一个 iteration 要花费10秒，将近有20倍的提升。Clara SDK 不只提供了最先进的演算法，也提供了 AI 训练的最佳实战，最后提供连结给各位参考，谢谢。在今天 Clara 的介绍当中，有哪一项功能是你觉得最实用的呢？自己过去参与过许多医疗 AI 专案开发工作，我的心得是，复杂的神经网络跟超参数工作都有许多前沿的研究可以参考，但是在医疗领域里面，医师专业的标签认知反而是最困难与最耗时的工作，所以 Clara 使用 AI 加速医师标记的 AIAA 是我觉得今天介绍中最有帮助的一项功能。最后谢谢大家收看，如果对 Clara 有任何的问题，随时欢迎你透过 email 与我们联系。